全贤，大家晚安。晚上轮到佛学导读，那我们现在就开始恭诵永嘉大师正道歌。今不见觉水无为贤道人，不求妄想不求真，无领实性即佛性，幻法空生即法身。法身贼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蕴浮影空气来，三毒水泡悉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以广众生，自招拔舌神杀绝。顿觉了日来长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气，觉后空空无大圈。无罪无审议，其灭性中莫问秘。彼来曾见未曾谋，今日分明西坡西。水无念，水无声。若使无声无不生，唤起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万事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水隐着。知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接根言佛所应，斋月行之我不能。摩尼之忍不是，如来藏里亲说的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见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见理看行，见不然。水中作业生莲德，常独行，常独步。达者同有涅盘路，调骨神清风自高。冒翠骨刚人不顾，穷世子可称贫。实是生贫道不贫，贫则身长披履合。道则心常无价珍，无价珍无用无尽。利物应机中不吝，三身四智体中圆。八节六通心地运，上士一觉一切了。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者过于。水能向外夸精进，同他棒任他飞。把火烧天图自彼，我闻恰是允甘露。消融顿入不思议，观二眼是功德。此则成我善之事，不因善谤起厌亲。可表无生持忍力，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佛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奔波失却微，天龙齐听声熏乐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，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莫动静体安然。终欲风刀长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者成为人辱仙。几回生
几回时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疑诸龙日何忧许？日升山自然者，晨云幽睡长松下。悠有静坐也增加，去局安居时潇洒，得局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，自相不施生天福，若日仰见色虚空，势力尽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值日如来地，但得本莫愁莫，日尽琉璃含宝月，既能劫此如意之，自利利他专不绝。江夜照，松风吹，永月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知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淤。降龙波，贼虎袭，两孤金环明绿绿。不是标显稀世耻，如来宝藏清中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。即是如来真实相，心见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，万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辉内外，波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，气有着空并亦然，凡日必逆而投佛，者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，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神法财昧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剑，般若空虚金刚现，挥战空推外道心，早成若却天魔胆，正法雷举法鼓，不耻云虚洒甘露，龙象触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显悟，雪山回逆更无杂，纯知体腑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知佛法身日我性，我性共同如来河，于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曲解，一切数据非是句，于无灵嘴和交涉，不可毁不可占。体若虚空物崖岸，不离当次常淡然。秘籍之今不可见，岂不得舍不得？不可得中这么得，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永舍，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无事等闲相狂惑，见法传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寺，第一家舍所传灯，
28代西天记，瓦东流，日持土，菩提达摩为痴子，6代传于天下闻，或人得道何穷事，真不利万不空，有无俱全不空空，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有日镜上痕，横过净持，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，这末法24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兮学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驾文，恨不灭此瓦令瓦碎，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厌世更尤人，亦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人。三禅林，无杂事，欲觅生辰狮子在，狮子至，渐渐林间独自游，左兽飞禽皆远去，狮子儿众随祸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执法王，100元妖怪须开口，言顿教误人情，有疑不解直须争，不是三争成人魔，修行恐落断肠坑，非不非是不是，他知好理失千里，是者容你顿成佛，非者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师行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喝者，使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绝须醒，多年枉作风尘客，众邪性错之贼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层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欲无知欲小孩，空前纸上生死劫，子子为业枉施功，根见法中须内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是在，积洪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往争得脱，待欲行禅之见力，我中生年终不坏，永失万众不无生，早时成佛遗君在，狮子佛无畏说，真皆懵懂顽皮打，只知万众赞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诀，有2比丘泛云沙，玻璃荧光争对决，维摩大士顿慈语，有日赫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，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欲消得，文古退身为子丑，余计了然超百域，瓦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共同证，我今藉此如意之，信受知者皆相应，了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亦无佛，大千沙界海中窝，
一切圣贤如见佛。假日铁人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夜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驾象真容，满净土，水见螳螂能计策。大象不有鱼兔境，大物不居于小贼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尽为君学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莲宝齐鲁连三地，拈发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发老母垂玉线，收眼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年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群礼拜，常持聪明自费心。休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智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弘法显神通。扯旗造旗遮日月，头顶身裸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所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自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良弥勒尊。吾往敕令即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你常持念，谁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往量谁谋化为尘。修持贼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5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手。爱详其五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冯非凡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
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风转成回向于天地，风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子仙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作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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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感谢各位点人师、各位领证、各位执掌、各位全贤佛学导读助持，大家晚安。辉煌领证很棒哦。谢谢辉煌领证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证，还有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护持，晚安。晚安哦，简经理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晚安，组长晚安。组长晚安了，团主晚安了。前贤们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。团主晚安。谢谢哈，谢谢。感恩护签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啊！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证、各位副领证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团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呢，林爸爸晚安。前贤们大家晚安。感恩。